暂住的房间里，他每天来敲门。连下了好几天的雨，台北的天气就像湿透的抹布，一点阳光都挤不进来。我原本租住的套房老旧，雨水渗进墙壁，连天花板都滴着水珠，床垫都湿了半边。房东见状也觉得不好意思，说他还有一间空房，让我暂时搬去住，等这边修缮完再搬回来。那是一间在巷尾的老公寓4楼，巷子很窄，两旁都是老旧红砖或水泥包落的低楼层建筑，阳光照不太进来，地面因连日大雨积着水，一踏就溅起污浊的泥水。墙上贴着泛黄的招租广告，有些已经模糊的看不清电话号码，还贴着不知道几年前的纸符和道士的红纸咒语。电线杂乱地缠绕在巷弄上方，时不时还有几条像是被雨打垂的旧衣物随风晃动，空气里弥漫着霉味与湿冷的气息。老公寓没有电梯，楼梯间光线昏黄，只靠转角一盏闪烁的日光灯照着。一踏进4楼，走廊地板潮湿且微微下陷，仿佛今年施修，每走一步都会发出轻微的嘎吱声。这里就算是白天，也让人有种不该久留的感觉。到了4楼，那是一房一卫的小套房，一进门就是床、梳妆台、小衣柜，简单却整齐。唯一让我在意的是那张梳妆台，不知道为什么摆在房间角落，看起来有点不合时宜。桌面是老式雕花木头，上面一面椭圆镜子，边框剥落，抽屉略有刮痕，像是被谁用力抠过。但我也没多想，想着反正只住几天。搬进的第一晚，楼道里传来脚步声。我打开门，看见隔壁出来一对年轻夫妻，男的戴着眼镜，女的皮肤白皙，留着长发，眼睛大大，嘴角有点弯，像是那种很容易在街上回头率爆表的女生。她主动向我打招呼：“嗨，新搬来的吗？”我笑笑回答：“暂住而已，原本房子漏水，房东说可以先住这边。”她点点头：“这边挺安静的啦，不会吵。”说完，她就被丈夫轻轻拉回房里，还回头对我笑了一下。那笑容现在回想起来，仿佛是某种提示。那晚我睡得不太安稳，凌晨2点左右，手机还握在手里时，就听到门口传来轻轻的敲门声，咚咚咚，很轻但清楚。我警觉地坐起身，隔着猫眼一看，是那个年轻的少妇。我犹豫了几秒，还是开了门。不好意思这么晚来打扰你，她笑着说，你应该有看到那张梳妆台吧？以前房东都会在里面放一罐霜膏，很好用。我脸皮比较敏感，突然想用一点，能借我吗？她语气柔柔的，又带点不好意思。我点了点头，回房把梳妆台的抽屉打开。本来以为里面是空的，没想到竟然整齐地摆着几瓶保养品，有一罐乳白色的霜膏，一瓶带点玫瑰香的化妆水，看起来还挺新的。我取了其中一小罐递给她，这个可以吗？她接过，双手轻轻握着我的手指，凉凉的，这个就可以了。你用用看吧，很快会看到效果。说完，她笑着道谢离开。我低头闻了闻指尖，残留着那霜膏的香气，像是湿湿的玫瑰。可仔细一闻，又像是某种潮湿布料发霉的味道，黏黏的粘在鼻腔里，让人有些不舒服。我原本也想打电话问问房东这些东西是不是他留下的，但当晚忙着整理行李、打扫房间，加上连日的奔波实在太累了，心里只觉得可能是房东忘了清干净，就没太在意，草草洗了手后便倒头睡了。那晚我做了一个奇怪的梦，梦里我坐在那张梳妆台前，镜子里不是我的脸，而是一张苍白的、毫无血色的女人脸，皮肤像纸一样薄，眼睛直直盯着我。她动了动嘴唇，似乎在说什么，可我听不到声音，只看到嘴型，借我一点。我惊醒后满头冷汗，浑身像是从水里捞上来一样黏腻，手还下意识地紧抓着棉被。我喘着气坐起来，脑中还回荡着梦里那张苍白的脸。
我撑着身子走进厕所，开了水龙头，把脸猛地泼了好几把冷水。水珠顺着脸颊滑下来，我抬起头，看着镜子里自己憔悴的模样。手指擦过刚才梦中碰过霜膏的地方，那指节关节处竟还有些淡淡的黏腻感，像是没洗干净。我打开灯仔细检查，却发现手背上有个红点，像是过敏或是抓痕。我盯着那红点看了几秒，脑中闪过他昨天说的话，你是不是也觉得皮肤变好了？心里突然一阵不寒而栗。接下来几天，每到深夜，敲门声都会准时响起，咚咚咚，每次都是那名少妇，笑得甜甜的，来问我可不可以再借一点霜膏。有时她只说几句话，有时会站在门口聊一会，聊一些我没说过的事。你小时候是不是常过敏啊？这种膏很适合你。你右眼下那颗痣很可爱，我也有一颗，之前被她说太招摇了。我开始害怕，也渐渐觉得她的笑容有些不对，明明嘴角上扬，可眼神却像罩着一层雾，不带任何情感。终于，我鼓起勇气打给房东。你说隔壁的邻居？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下，不太可能啊，那户早就没人住了。我愣了一下，怎么会？我每天都看到那对夫妻，还借保养品给他。房东叹了口气，那间以前住着一对年轻夫妻。3年前，男的怀疑他出轨，长期对他控制、家暴。女方后来忍不下去，搬了出来，还申请了保护令。但他沉默了一下，语气低沉地继续，男的还是趁他独自在家的时候闯了进去。邻居说那晚有听到争吵声，但没人敢多管。等警方赶到的时候，那女的已经倒在梳妆台前，脸被剥掉一半，现场血流满地。那男的就坐在旁边，手上还拿着剪刀和皮肤。他说他只靠这张脸骗人。他停顿几秒，缓缓补了一句，但后来大家才知道，女子只是期望让自己保持美丽，努力维持形象，是因为她那时接了几份柜姐与活动模特的工作，只想多赚一点钱，让男方安心，让他知道他有能力扛起生活的压力。可他不相信，他只相信自己的猜测。我当场感到寒意从脚底往上窜，浑身起鸡皮疙瘩。房东继续说，后来我找人来做过法事，梳妆台也没丢，想说留下也没差，你要不要先搬回原来那间好了，这里别再住了。我答应了，立刻开始收拾东西。可当我试图关上那张梳妆台的抽屉时，却发现关不起来。抽屉里的保养品全部被打开，瓶盖散落一地，乳霜挤得到处都是。更可怕的是，在霜膏中，我看到了一缕又黑又长的头发，上面沾着像是血的深红液体。我强忍住恶心，丢下行李夺门而出。隔天我叫了搬家公司来收拾行李。门是锁着的，但里面梳妆台干干净净，连瓶瓶罐罐都不见了。唯独那面镜子映出我站在门口的样子，还有我身后站着一个人。是他。他的脸皮不完整，嘴角裂开，眼神空洞，但依旧微笑。他开口说了最后一句话，我故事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。会持续创作出更多不可思议的故事，我们下次见。